那是我们家蛋蛋。姐，你来试试。来，哎，哎呀，使劲儿，使劲儿！你吃那么多肉，一点劲儿都没有。咱俩别玩了，赶紧喂完牛回家吃饭了。啊！你俩还在那外边玩狗呢，我们赶紧进来吃饭了。好，哎呀，牛蹄儿熟了。这牛蹄儿煮的要脱骨了，看看。这个蛋蛋的，刚刚就要是相中这个了。给我这个大呀，哪块儿？这个软烂的还是？我要软烂的。软烂的给这块儿脱骨了。来这样。哎。牛蹄儿还得煮软烂才好。这个牛蹄，老妈你煮太烂乎了吧？那你这个一扒拉骨头就掉了，看了吗？一扒拉这骨头就掉了，你看。去骨牛蹄了，太好吃了，太香了。太好吃了，老妈，好吃你就多吃点。我把这一个都吃了。哎呀，姐，忘了这上面放点韭菜花。不是，你还怪会吃的。你看我这个，我这有嚼劲。老妈，这牛蹄你俩还吃吧？我俩不吃了，给你吃，有时候晚上当夜宵吃。都给蛋蛋吃。